而再来就是我们花莲市民最关心的交通建设议题。新农兵桥日前是做预力梁混凝土作业，由于是事关桥梁的结构安全，花莲市长魏家贤就特地前往现场来了解施作的过程，并且他表示目前的工程进度是 58.8%， 也希望大家耐心等候，期待明年中旬的通车。花莲市长魏家贤协同了主任秘书翁美华，还有建设科长徐国成前往新农兵桥施工现场来视察预力梁预力混凝土的作业。市长表示，预力混凝土梁板的拱度直接影响到桥梁路面平顺性，更对行车安全有绝对性的影响，因此施工作业不容有一点闪失。我们看到预力梁的拉起来，可以让我们车辆在桥梁的部分可以有一些更安全性的增加。那预力梁它本身也可以让整个重量桥梁重量负担可以减轻之外，而且可以让更多的桥梁的安全性可以增加。所以今天特别来看相关预力梁的一个施作状况。那未来我们期盼这座桥梁完成之后，能够带给更多人安全然后便捷的一条桥梁。那也请所有的民众一定要耐心等待，因为桥梁施作过程里面绝对是要非常谨慎而且非常严谨的。那我相信在明年完成之后，一定可以带给大家安全便捷的桥梁，那请大家耐心等待。创元技术顾问公司经理林昌阳表示，预力施作是相当严谨的工法，事前必须先行计算拉力数据。而新农兵桥有12支预力梁，1支预力梁有4个预力孔道，这可以让结构更安全。我们最主要的这个是为了避免桥梁的断裂，所以我们要去施预力。好，那这样可以确保我整个桥梁的垮距可以达到一定的，那也可以确保安全的作用。那我每一束大概会有250吨的力量，所以在整个施完预力的时候，我们的结构会非常安全。新农兵桥目前的工程进度达到50.8%，除了预力梁预力作业之外，河底也在进行相当重要的桥墩基窗工程，整个桥梁主体预计在明年3月完成，由施工所来执行引道施作，最快在明年的8月可以通车。谢瑞慧，环视报道。